你见过最憋屈的天才车手吗？拿过2座世界冠军，被说成马奎斯家族基因，成绩落后又被说成果然不如马奎斯，永远被叫马奎斯的弟弟，而不是冠军亚历克斯。他叫亚历克斯·马奎斯，马奎斯的亲弟弟。赛场上第2个马奎斯，亚历克斯的赛道天赋从来不是空谈。Moto3首个完整赛季就拿下分站胜利，紧接着登顶世界冠军，成为马奎斯家族第2位世界冠军得主。这份成绩放在任何车手身上都足以惊艳全场。可现实是什么？媒体标题永远是马奎斯家族再添荣耀，他的个人努力被悄然淡化，所有成就都成了哥哥传奇的附属注脚。更残酷的是，当他晋级 Moto2时，哥哥正处于职业生涯的巅峰期，马克在赛道上的统治力让所有同行都黯然失色。亚历克斯的每一步前行都要顶着活在哥哥阴影里的议论。晋升 MotoGP 初期，他也曾陷入挣扎，本田赛车难以驾驭，他一次次尝试突破极限，换来的却是频繁的摔车，质疑声愈发泛滥。真正的至暗时刻发生在 LCR 本田赛车性能全面滑坡，亚历克斯的成绩跌到谷底。2022年全年排名第17，连前6都没进过一次，脑震荡、摔车、伤病接踵而至。一个拿过2座世界冠军的车手被踩进了泥里，真正的转折来自沉淀。2023年转会 Gresini 杜卡迪成了他职业生涯的救命稻草。亚历克斯终于想通，赛道上不需要第2个马奎斯，只需要一个独一无二的亚历克斯。他开始摒弃激进打法，沉下心打磨属于自己的技术，逐渐形成了沉稳坚韧、防守精准的专属风格。命运也在此时给了他机会。2020年揭幕战，马克遭遇严重摔车，右臂肱骨骨折，历经多次手术，漫长恢复期，状态起伏不定。围场里的聚光灯终于有了一丝缝隙，而亚历克斯用了3年时间才真正抓住这个机会。2025年4月27日，西班牙赫雷兹大奖赛，亚历克斯终于拿到了职业生涯第1个 MotoGP 分站冠军。这一天，他等了整整93场大奖赛，93场正好是哥哥的车号，就像命运开了一个玩笑，你追了93场，才终于追上了哥哥。更戏剧性的是，马克在第3圈摔车退赛，弟弟在前面夺冠，哥哥在后面捡车。那个赛季，亚历克斯一发不可收拾，3座冠军奖杯，467分，最终位列年度车手亚军。而冠军正是他的哥哥马奎斯，兄弟2人包揽冠亚军。MotoGP 历史上头一遭，2026年亚历克斯在赫雷兹卫冕成功，连续2年同一个赛道同一个结果。有人说赫雷兹是亚历克斯的主场，不如说这里是他彻底撕掉标签的地方。更重磅的消息是，2027年他将加盟红牛 KTM 厂队，时隔7年重返厂队席位，从卫星队打回厂队，这是对他实力最硬核的认可。从 Moto3 到 Moto2 再到 MotoGP， 他手握2座世界冠军奖杯，用8年时间从传奇的弟弟变成自己的传奇。赛道认的不是姓氏，而是每一次拼尽全力的冲刺。73号的故事还在继续。